迎来到进转全球，我是吴彩妮。美国先前传出准备禁止台湾还有其他3个国家把半导体的制造设备卖到中国，但是日本、荷兰还有南韩这些设备大国反而能够拿到豁免权，就被外界质疑根本就是抓小放大。那数据会说话，我们今天就透过了最新的外贸统计来看这种质疑到底合不合理。中国在昨天公布了7月份的进出口统计，结果显示呢，进口的数字是意外强劲的成长，但这其实是反映中国企业赶在美国扩大晶片相关的出口禁令之前，抢着采购制造设备，而不是中国的消费需求有所改善。我们进一步探究这一份数据呢，会发现中国今年的1月到7月，从南韩进口的金额比起去年的同期增加了将近16%，成长的幅度呢是整体进口的3倍以上。但是同一个期间呢，对南韩的出口却是小幅度的下滑了，使得贸易逆差暴增超过1000亿人民币。那除此之外呢，南韩最近也公布了，在半导体需求的拉抬之下，中国再一次成为它的最大出口目的地。对中国的经常账顺差也来到近7年的新高。透过交叉比对两国的数据，我们再回头看美国不对南韩寄出禁令到底合不合理？答案或许已经很明白了。我们先看一下中国昨天公布的外贸统计哦，可以看到今年的1月到7月，中国对南韩的贸易逆差来到了接近1200亿人民币，比起去年的同期增加了将近9倍，那成长的幅度是非常的惊人。而至于在两岸贸易的部分呢，虽然中国对台湾的贸易逆差比起对南韩多很多，但是如果以增加的幅度来看，成长率其实连1成都不大。那么谈完了贸易逆差，我们进一步来看进口跟出口的差异。从画面当中的数字就可以发现，今年的1月到7月，中国从台湾跟南韩进口的金额其实差距是不会太大的，但是外销的部分，中国对台湾的出口却只有对南韩的1半，主要反映的是台湾持续降低对中国的依赖。那我们也整理出来南韩的统计资料，南韩的央行在昨天公布6月份的经常账顺差来到了123亿美元，创下了2017年9月以来的最高。原因是晶片外销的力道很强劲，虽然南韩的央行没有直接点出中国，但是最新的出口数据却显示，南韩7月份的前25天出口到中国的半导体成长呢，接近了26%，成长率是远远高于整体的平均值。从这些统计呢，就可以看出来，中国显然正在大量的采购南韩的半导体还有相关的设备。所以，美国如果真的要抑制中国的晶片发展，把矛头指向南韩，或许会比限制台湾要来得更有效。我们再来看到台湾方面，财政部今天公布了7月份的进出口贸易统计。我们知道出口占台湾的 GDP 比重呢是将近70%的。今年以来 AI 热潮持续带动了出口回温，成了近期台湾景气复苏最大的动力。我们接下来看到，这是过去1年以来台湾出口的年增率变化。可以看到呢，去年夏天台湾的出口呢还深陷衰退，单月衰减的幅度一度是超过2成的，也创下了近14年来最大的减幅。不过去年的下半年呢，出口的情况就逐渐好转了，而且今年以来更上一层楼。1月份、3月份还有6月份的出口成长都达到了2位数，那么6月份更是大增了23.5%。增长的幅度是28个月来的最大，这让上半年的出口呢累计成长超过了11%，扭转了去年一整年出口下滑接近1成的颓势。那在今天公布的7月份出口成长放缓到个位数，只成长了3.1%，因为传产货类的外销不稳定。那开米台风来袭，又造成了工作天数的减少、出货的延迟，但是这仍然是出口连续第9个月出现了成长，而且资通跟视听产品出口也创下了单月来的新高。但是最近呢，其实外界也开始担心了，美国的经济降温，还有 AI 热潮退烧，可能会对台湾的出口会造成负面的影响。而这几年呢，台湾重要的出口趋势之一就是对中国市场的依赖是下滑的。2022年，台湾对中国还有香港的出口减少了1.6%，
那2023年更是大减了18.1%。其实从2022年8月以来，台湾对中国跟香港的单月出口就是持续下滑的，直到今年1月份对中国跟香港的出口出现了2位数的成长之前呢，其实已经连续衰减了长达17个月。但是今年1月份的成长态势没有延续下来，2月份到5月份对中国跟香港的出口是再度陷入了负成长。6月份的出口虽然转正了，成长了7.3%，但是同期呢，台湾对美国还有东协的出口成长都要来得更强劲。而且最新公布的7月份统计就显示，台湾对中国跟香港的出口又减少了13.5%，这使得中国跟香港占台湾整体出口的比重一举就跌破了30%，下降到了29.1%，这也刷新了至少20多年来的最低纪录。同时，美国占台湾的出口比重是来到28.7%，跟中国还有台湾的占比呢，只差不到0.5个百分点。而在中国经济成长熄火，还有欧洲经济疲软的情况之下，美国就成为全球经济单一的成长引擎。但是美国上一周公布的失业率数据上升了，让整个市场就开始担心，美国的经济距离衰退恐怕比预期的更早降临。摩根大通小摩的执行长戴蒙他就认为呢，美国经济软着陆的几率只有35%到40%。他认为经济衰退的几率比小摩经济学家预估的35%还要来得高。不过好消息是呢，小摩的研究报告指出，引发全球股市大地震的利差交易平仓潮大约已经完成了3/4，而且美国的利率预期会下滑，也降低了利差交易策略的吸引力。You know, America's alive and well. There's entrepreneurs everywhere. People are optimistic. They're growing. They're expanding. Building stadiums. 正展开中西部公路之旅，准备在美国到处拓点的摩根大通执行长戴蒙接受财经媒体 CNBC 专访，先说现阶段美国经济状况仍相当稳健，但也不讳言，称陷入衰退的可能性依然存在。You know, you don't want a hard landing, and so, but there's a lot of uncertainty out there. And I've always pointed to geopolitics. I also think the deficits, the spending, the quantitative tightening, the elections, all these things cause some consternation in markets. 戴蒙维持先前预测，预估软着陆的几率只有35%到40%，也直说考量到美国未来将拉高绿能和军事支出，对于联准会是否能让通膨降到2%目标抱持怀疑态度。高盛执行长苏德维倒是很镇定，认为美国经济陷入衰退的风险低，联准会在9月前不会紧急降息。I do think that we're getting a correction here after a very strong run on the markets, and that might be healthy. My view is that the best chance as we look forward is, the economy will chug along and we probably won't see a recession. 有末日博士之称的纽约大学经济学家卢比尼也喊话，目前并没有数据直指美国经济正朝向硬着陆，联准会也没有激进降息的必要性，投资人不需太过悲观。经新闻王杰、王卓莹报道。而美国总统大选倒数只剩不到3个月了，民主党的候选人贺锦丽还有他的副手华兹把握时间冲刺选票。他在24小时之内呢，连跑了3个摇摆州。而过去对拜登很失望的民主党支持者，现在渐渐的回笼了。《华尔街日报》已经开始担心，川普会不会又搞砸一次原本应该能够赢得的总统大选。《华尔街日报》最新的社论就指出呢，贺锦丽后来居上，那目前在美国全国性的民调当中已经领先了川普。在关键的摇摆州，那贺锦丽她不是跟川普平分秋色，就是双方的支持率其实是咬得很紧的。而川普的团队虽然知道他们现在已经陷入了危机，但是川普本人却信心爆棚，不准备采取任何的对策。他很专心的面对他的死忠川粉，也造成了支持度难以突破天花板，而且是找不到有效的突破点来攻击对手。Somebody's hot. Can we get somebody to help? 关心民众是不是会中暑？美国民主党刚出炉的副总统候选人华兹展现草根亲和力。They are creepy and weird as hell. You see it.
随即犀利开枪，再提怪异说，贺锦丽在宾州宣布搭档华兹后，随即卯足全力冲刺，马不停蹄，再到威斯康星和密西根州，24小时内跑了3个摇摆州，支持者也很给力，每小时平均涌进300万美元捐款，1天之内3600万美元政治现金到位。Governor Walz is going to make a difference in the upper Midwest, in the industrial areas. He's the kind of guy that they are comfortable with. 华兹一向保护劳工、挺工会，在铁锈带占有优势。只是共和党也挖出他曾经酒驾的黑历史，也攻击贺锦丽。没选择犹太裔的宾州州长夏皮洛当副手，就是反犹太主义。只是分析也反击是自打嘴巴。川普的副手范斯也不是犹太裔。He seems genuinely rattled since Biden dropped out of the race. If Trump loses, it's going to be him beating himself. 根据最新民调，贺锦丽全美民调微幅领先，但川普在4个关键摇摆州有领先4到5个百分点的明确优势。He means it. All the stuff about if we lose, there'll be a bloodbath. It's have to be a stolen election. Look what they're trying to do now. 美国总统拜登示警，川普若败选，2021年的国会暴动恐怕会重演。随着选战白热化，选后政权是否能和平移交，也成为关切话题。经新闻，独立网蔡崇满报道。好，美国民主党的副总统候选人，他是现任明尼苏达州的州长华兹，可能有很多人都没有听过他的名号。不过华兹他个人的经历非常的特别，他跟台湾还有中国都有一段渊源。他曾经到台湾来传教，他也是第一批到中国教书的美国人。而且华兹他还特别关心敏感的中国人权问题，而这些经历呢，都被对手范斯当做了把柄，质疑华兹很亲中。那华兹当然不甘示弱，他前阵子接受媒体专访的时候，他就反击说，川普跟范斯是怪人组合，结果就成了网络迷因而爆红。2024美国大选民主党籍副总统参选人就是他，现任的明尼苏达州州长华兹。1989年，他从家乡内布拉斯加的州立大学毕业之后，成为美国第一批获准前往中国任教的教师。曾经在中国教过美国历史还有英文，并形容这是他一生做过最好的事情之一，甚至连蜜月旅行都是去中国。华兹夫妇曾经在1994年成立了一家名为教育旅游冒险的公司，专门带学生们到中国参访，直到2003年才结束。华兹的特殊经历也让共和党副总统参选人范斯开炮。This is a person who listened to the Hamas wing of her own party and selecting a nominee. This is a guy who's proposed shipping more manufacturing jobs to China. 华兹则再度使用怪异来形容川普和范斯，成为新的网络迷因。You know it, you feel it. These guys are creepy, and yes, just weird as hell. That's what you see. That's what you see. 事实上，华兹担任国会议员期间，深能关注中国的人权问题，也曾经在国会上感谢香港民运领袖黄之锋。会说中文的华兹到底够不够亲中，也在中国社群上掀起一波讨论。听新闻综合报道。好，焦点转向了亚洲，泰国的新兴政党前进党拥有了国会最多的席次，却因为主张修改被称为冒犯君主罪的刑法112条，激怒了保守派。泰国的宪法法庭在昨天裁定出炉了，认为前进党有意推翻君主立宪制，必须要解散。那前进党的大佬包括先前领导泰国改革派在2023年大选推倒了军政府的议员皮塔，他被禁止参政10年，也不能成立新的政党。那其他前进党所属的议员呢，必须要变更政党才能够守住席位。这是泰国的改革派在5年之内第2次的重大挫败。I'm very confident with the facts and legality and our arguments. It's unfortunate that we didn't get to appear in court and I didn't get a chance to argue my case like I have the chance now. 表情镇定冷静发表看法，泰国前进党党魁皮塔因挑战冒犯君主法而面临长达10年参选禁令，甚至整个前进党也被裁定解散。先前在法院的乐观态度，如今受到狠狠重击。2020年成立主打改革理念的前进党，在泰国2023年5月中旬举行众议院选举时，拿下500个众议院席次中的151席，成为国会最大党。前进党因提出修改俗称冒犯君主罪的刑法112条，受到年轻族群的拥戴，没想到却也变成保守派的眼中钉。前进党触碰敏感王室红线，被人检举意图推翻君主立宪制度。宪法法庭7号下午正式裁决，前进党必须解散且不能上诉，让泰国民众在直播平台大喊“民主已死”。
事实上，前进党的前身未来前进党也在2020年遭法院勒令解散，如今就算重新组队，还是难逃历史重演。报道指出，前进党的高层领袖将和皮塔一样，禁止在10年内参加选举、成立新政党或是在新政党担任重要职务，等于另类政治封杀。其余所属议员若是想守住席位，必须在60天内加入其他政党，让泰国王室议题继续成为政治和人民不能碰触的红色地带。经新闻王家正、蔡琼曼报道。中国国台办的官网在昨天新增了一项依法惩治台独顽固分子的专栏网页。那副总统萧美琴、国安会的秘书长吴钊燮，还有前行政院长苏贞昌，总共10个人都在置顶的页面。国台办官网打开会发现，近期有了新专栏，一块显眼的浮动视窗在页面上飘来飘去，写着依法惩罚台独顽固分子。台独2个字还特别用有裂开特效的绿色字体强调。清单在列的台独分子包含前行政院长苏贞昌、副总统萧美琴等10人。往下滑还能看到线索举报信箱，让榜上有名的民进党立委王定宇忍不住讽刺：国台办难得进化了。很高兴国台办终于进到数位化的时代了哈。那把这些管制啊、网络的这些监控拿掉，让大家自由的看会更好。被国台办认为叫做台独的话，那全台湾应该都是他处罚的对象。那我们对于中共现在，我们也可以标举10大匪类，不是吗？他发表的这些就是2个字：屁话嘛。所以我不想提出评论，就是这样。屁党讲屁话，我觉得浪费时间批评他。绿委们骂声连连，也有人对自己没上榜很失望。真的是有一点失望，恐怕会引起很多人抗议。不过有一点是，我认为所有台湾人都应该要很清楚了，你是不是台独，不是你自己判断的，是中共认定的。他觉得你是台独，你就是台独。强调台独全凭中共主观认定。对于国台办新专栏，陆委会发言人梁文杰也给出回应。这样的做法只是对两岸交流互动制造更多的障碍，对促进两岸良性交流没有任何好处。中共惩治台独出新招，但对绿营来说反而成了一种光荣勋章。记者阮启张信之采访报道。乌俄边境的俄罗斯小镇最近接连遭到了乌军的攻击，当地的政府甚至启动了危机应对中心。不过，乌克兰的官方并没有承认他们发动了这一波进攻。锁定目标之后，一口气发射数十发炮弹，瞬间烟消四起。俄罗斯6号才释出在边境地区摧毁乌克兰军队的影片，却接着传出边境告急的消息。В настоящий момент обстановка на границе напряженная, оперативный штаб переведен в круглосуточный режим. 俄罗斯国防部6号声称，约有300名乌克兰士兵在上午8点发动越境攻击，直接攻进了俄罗斯境内。他们身后还有11辆坦克车、20多辆装甲车的支援，而且这波空袭到了7号都没有停歇。乌克兰官方虽然没有承认这场行动，但国安和国防委员会的成员告诉卫报，俄罗斯根本不管边境地区。На цей рік вже законтрактовано нашими виробниками 1 мільйон дронів, буде загалом по року більше. 泽伦斯基信心喊话，接下来还会有更多无人机就位。这次遭到乌克兰攻击的俄罗斯小镇库斯科，距离边境有10公里远。分析认为，乌克兰这类型的攻击是希望能够转移部分俄罗斯的军队，但也有批评声浪质疑这种突袭行动并没有实质效果。За эти 2 месяца территории, которые освободили наши войска, прибавило 420 квадратных километров. 俄罗斯前国防部长肖伊古依旧只报喜不报忧。不过，美国智库战争研究所打脸这个说法，认为他严重夸大战果。俄罗斯自6月14号以来，应该只有多占领了290平方公里的土地而已。乌克兰境内的战火至今从未停歇，短期之内恐怕都看不见停火的那一天。记新闻张慧杰、吕嘉涵报道。最近，英国爆发了一连串极右翼分子反移民的全国性示威暴动，造成英国的社会动荡不安。特斯拉的创办人马斯克却唯恐天下不乱，他居然说英国的内战难以避免，遭到了英国首相施凯尔的反击。而且施凯尔就表示说，这些骚乱不是示威，是纯粹的暴力。那当局已经逮捕了超过400个人。结果这个推文一出来呢，马斯克立刻在底下留言说，他反呛英国当局双重标准，只保护穆斯林。
7月底，一起舞蹈学校3死命案遭极右派捏造事实，煽动反移民、反穆斯林仇恨。英国各大报以标题“可耻的一日”言辞谴责，首相施凯尔也出面说重话。This is not protest. It is pure violence, and we will not tolerate attacks on mosques or our Muslim communities. 施凯尔推文炮轰特斯拉创办人马斯克，在底下推文反酸，不是应该担心所有社区遭攻击？拿施凯尔名字讽刺英国政府双标。两个男人在社群网站隔空互呛，导火线是马斯克在4号推文称英国内战不可避免。This is not a very helpful comment at all, but that's not surprising for Elon Musk, who's been also feeding some of the conspiracy myths and some of the hateful rhetoric. 讽刺的是，最先打讯息战的英国工党自己也踢到铁板。英国 ABC 新闻7月28号一则英国已经破产又支离破碎，新政府表示公共财政短缺的报道。事实是英国左派新政府怪罪前朝留下太多经济烂摊子，结果谣言传到最后被夸大成英国宣布破产。So I think it's really important for the policymakers and also the tech firms that there need to be different policy measures to clamp down on online hate speech or on promoting disinformation and hate speech. 假消息渲染杀童案演变成英国13年来最大暴动，是当今网络乱象的血淋淋活教材。金雄瑶、慧文、黄品杰报道。巴黎奥运的闭幕式将要在台北时间8月12号，也就是下周一的凌晨3点登场。那巴黎奥运的艺术总监他接受了法新社的专访，他透露呢，闭幕式的表演会有时空旅人降临地球。而根据外媒报道，好莱坞明星汤姆·克鲁斯他会挑战好几项不可能的特技任务，包括了空中垂降、还有跳伞等等，要把奥运会的会旗送到下一届的主办城市洛杉矶。现在全球都在等着看阿汤哥的搏命演出。 Ethan, what's your objective? What's your ultimate objective? 骑车跳崖、悬崖边的无重力搏斗，开直升机在峭壁间死亡追逐，拍电影把特技表演当家常便饭的好莱坞不老男神 Tom Cruise， 传出今年巴黎奥运闭幕式，阿汤哥将献上一场搏命演出。Je peux pas vraiment vous donner des détails, mais je pense que c'est vraiment quelque chose que les gens n'ont pas l'habitude de voir en France. Donc c'est une super opportunité de vraiment voir, et c'est pas que moi évidemment, ce spectacle-là, c'est une énorme équipe. 但其实就在巴黎奥运开幕式前几个小时，阿汤哥才刚从法国文化部长达第手中获颁艺术与文学骑士勋章。外媒报道，62岁的阿汤哥会在法国国家体育场屋顶垂降，接着直播切换到预录影片。阿汤哥骑着重机穿梭巴黎街道，并登上飞往加州的飞机，但他人是在飞机内。最后再以跳伞方式把奥运会旗交接给下届奥运主办城市洛杉矶。Qui, à mon avis, va être un spectacle qui visuellement est très fort et avec une histoire assez forte aussi, donc c'est génial quoi. 闭幕表演将出动舞者、马戏团团员超过上百人。根据巴黎人报报道，法国本土的空气乐团和凤凰乐团也将登场表演。Don't be careful, be confident, be confident. 奥运闭幕式 ，Tom Cruise 如何大显神威，全球拭目以待。金雄瑶、慧文、陈思颖报道。明天晚上9点半，请持续锁定86台精转全球节目，最后带你到巴基斯坦看宗教庆典。精转全球，感谢你今天的收看，我们下次再会。